接住落嚟为你播出嘅系由天宝旅游冠名赞助嘅晚间粤语新闻。贵斯省锦鹿地区发生袭警案，一个皇家骑警伤势严重，警方正大规模搜捕疑犯。以色列政局可能出现变动，国会初步投票通过自行解散，可能提前在明年三月大选。各位观众晚安，欢迎收看12月3号星期三的晚间新闻，我是刘嘉欣。新闻的详细内容，昨日下午第65任多伦多市长庄德利正式宣誓就职，8个新议员和36个在任议员同时宣布就任。庄德利表示，他在在任上会推动市议会的团结和统一，并将改善交通当作首要任务。庄德利在昨日的就职演说中，首先感谢前任副市长海利，在过去一年前市长福特因为康复疗程缺席期间所作的独特贡献。跟着他又感谢前任市长、现任第二区议员福特，祝他早日康复。福特向庄德利祝贺，并赠送他一张 TTC 的旧海报，上面写着地铁是最好的方式。两人碰拳互相鼓励。庄德利说，将会在未来四年努力改善多市的交通、住房和就业，并希望可以结束市议会不团结的局面，令市府工作回到正轨。约克区警方正调查今早发生的持刀入屋抢劫案。警方说，事发在今日凌晨大约四点钟，两个持刀劫匪去到位于 Sales Gap Young 地区的附近，强行进入在 Woodward Avenue 一个民居，将屋内一个51岁的女事主绑起来，然后大肆搜掠。匪徒抢走现金和珠宝首饰之后逃离现场。警方说，事件中没有人受伤，暂时不清楚邵氏房屋为什么会成为匪徒落手的目标。皇家骑警正在卑斯省锦鹿地区找一个枪伤警员的疑犯，警方没有透露疑犯的具体数目，而受伤警员目前伤势严重。皇家骑警在锦鹿的 Bachelor Height 进行大规模搜索，在区内设置路障，并派出直升机和警犬。警方说正寻找最少一名疑犯。警方指40岁的受伤警员服役13年，有两个仔女，目前这个警员伤势严重，但是情况稳定。事发在今日凌晨2:45，当时警员截停一架可疑车辆，在接近汽车那阵被人枪伤。目击者说最少听到10下枪声。目前警方正找一部在98年出厂的白色 Chrysler 私家车，并呼吁民众踊跃提供线索。北美冰球联盟痛失一名经典的球员，蒙特利尔家人队在昨日公布，由球星转为高层的贝利沃与世长辞，享年83岁。贝利沃在效力家人队期间，曾经出赛18季，有10季出任队长，有507个入球纪录，同埋10次赢得史丹利杯。他在1971年退休，之后出任球队高层。加拿大央行银行继续将利率维持在一厘不变，符合市场预期。央行在声明中说，有迹象显示经济状况有改善，但是仍然有风险，包括油价下跌和家庭债务高企。央行还表示，通胀率升幅较预期高，是受加元偏软和某些消费者类别价格跳升的短期影响。本国的主要利率自2010年9月以来一直处于一厘的低位。消费者信贷评级机构 Equifax Canada 的最新数据显示，本国民众的债务持续增加，去除按揭贷款，本国家国的债务总额已经超过1.5万亿。消费者信贷评级机构 Equifax Canada 说，本国民众的债务水平在第三季度尾比去年的1409万亿升了7.4%。本国民众的非按揭债务目前已经增加至平均20,800元。汽车贷款和分期贷款的债务增幅最大，分别比去年同期增加了6.8%和5.8%。虽然本国民众的债务增加，但是过期不给钱的情况就有下跌趋势，目前只有1.1%。Equifax Canada 预计
随住百姓地的来临，本国民众的负债率仲会增加。而家先休息一阵，稍后翻嚟会有国际方面的消息。天宝旅游提供专业旅游服务，总部位于加拿大多伦多，在北美和中国共有12个分社，地面接待能力强大完善，致力发展网上旅游消费，足不出户完成机票和旅游团预订，保证你自由出行，网络空间风采无限。天宝旅游让您的人生旅途更精彩。一场大火，50,000群众疏离。哎呀，害怕！我离得最近了，应该是人全部撵出来了。危机时刻，200米外的油罐怎样处置？那个管道发出那个尖叫声，稍有不慎，随时都可能发生连锁反应。还有重油储罐，还有成品油的储罐。敏感信息，引火控油。黄先生的养老金是挂靠在邮政储蓄银行，在广州顺利拿了出来，但是当他们来到农业银行拿他太太的养老金的时候，却被告知存折无法异地支取。他说系统没有升级。南川区商务局执法人员看了之后表示，这部重型卡车涉嫌无证无照经营成品油，并且具有一定的危险性。登记是一人一人一包的补贴，是吧？你都晓得是一人。杨包真人是一对夫妇，夫姓杨，妻姓包，两夫妇是村里面出了名的善心人。明末清初，这对夫妇在海边经常为渔民看病，帮渔民做道场祈福，霞涌村民、澳头金门塘村民家家户户张灯结彩，锦旗飘扬，扮祭品、舞龙、舞狮、抢炮台、唱学老戏，热闹程度远远是胜过过年添啊。各位观众晚安，继续是新闻时间。国际方面的消息，以色列政局出现变动，国会初步投票通过自行解散，可能提前在明年3月大选。分析指总理内塔尼亚胡支持度领先，但是选后能否成功组阁存在变数。以色列国会以84票赞成、1票弃权、0票反对，初步通过解散国会的动议，预计下星期会再投票，正式宣布解散国会。总理内塔尼亚胡同各党派领袖商议，同意在明年3月17日提前举行国会大选。引发今次政治危机是内塔尼亚胡在内阁提出推行有争议的犹太国家法案，但是就被财政部长拉皮德和司法部长利夫尼强烈反对，认为法案将会损害当地阿拉伯裔公民的权利，又反对扩建殖民区。内塔尼亚胡昨日决定解除两人的职务，同时呼吁解散国会，提前选举。联合政府在去年年初成立，不过面对国内经济不振，加上以巴冲突加剧，民调显示内塔尼亚胡的支持率自加沙冲突结束之后持续下跌，但是仍然领先其他政党领袖。分析认为内塔尼亚胡有望连任，但是由于党派众多，他在选举之后能否成功组阁仍然存在变数。德国警方扣查一个青年，他涉嫌和土耳其裔女大学生在制止一批男子性骚扰两个少女之后遇袭死亡的案件有关。几千个民众今日出席葬礼，德国总统高克致函死者家人，表扬他的行为值得敬佩。德国数以千计的民众今日在萨尔明斯特附近一间清真寺送别这个离世那阵年仅23岁的女英雄。土耳其裔的阿尔巴伊拉克只是一个普通的大学生，与众不同的是他乐于助人，甚至愿意为陌生人挺身而出。阿尔巴伊拉克在上个月中在中部奥芬巴克一间快餐店和朋友阻止一批男子性骚扰两个少女，他离开快餐店那阵被其中一个男子袭击，送院后因为脑出血一直昏迷，要依靠仪器维持生命。事件在德国引起广泛关注，但是他的情况一直没有好转。到了上个星期五，阿尔巴伊拉克的家人做了最沉重的决定，
就是在他23岁生日那日熄了卫生仪器，让他安详离世。初步验尸报告显示，阿尔巴伊拉克是死于头部重创，但是未能确定是遇袭定是倒地造成。警方正扣查一个18岁的男疑犯，又追寻他曾经帮助的两个女仔协助调查。超过10万人在网上联署要求政府颁勋章表扬阿尔巴伊拉克。德国总统高克话会考虑，又自行慰问阿尔巴伊拉克的家人，指他的见义勇为值得敬佩。虽然世界卫生组织指西非三国的伊波拉疫情开始舒缓，但是已经对当地经济造成严重影响。美国总统奥巴马再次呼吁国会批准60多亿美元紧急资金协助抗疫。伊波拉疫情自年初爆发至今，已经有17000多人染病，超过6000人死亡。当中大多数个案发生在西非国家几内亚、利比利亚和塞拉利昂。其中，世界银行发表研究报告指，伊波拉疫情对西非三国造成严重影响，令他们的经济进一步放缓和萎缩。而对于国际社会被指在协助抗疫的行动反应缓慢，美国总统奥巴马再次促请国会通过接近62亿美元的拨款协助对抗伊波拉疫情。他又指，虽然病毒好像已经缓和了，但是抗疫战争仍然未结束。 Every hot spot is an ember that if not contained can become a new fire. So we cannot let down our guard even for a minute. And we can't just fightThis epidemic, we have to extinguish it. We cannot beat Ebola without more funding. If we want other countries to keep stepping up, we will have to continue to lead the way. 他强调，美国要继续资助基础研究，协助西非三国建立更好的卫生体系，令国际社会能够在未来迅速控制病毒的爆发。另外，美国麻省医院接收了一名疑似感染伊波拉病毒的人，不过由于美国卫生部早前公布负责处理疫情的35间医院当中没有一间位于麻省，当局将病人安置在院内一个特别准备区接受治疗，暂时未确定是否受到感染。现年28岁的美国百变歌手 Lady Gaga昨日接受电台节目访问时，爆出自己在19岁的时候曾经被一个唱片监制强奸，更指自己经历过可怕的事。一向以浮夸造型和舞台效果见称的著名歌手 Lady Gaga 日前出席名嘴斯特恩的节目，介绍自己一首关于性暴力的新歌。主持人斯特恩追问他是否曾经被性侵犯， Lady Gaga 起初没有正面回应，不过最终承认自己在19岁那时曾经被一个音乐监制强奸。嘉嘉跟住就说，性侵犯当时对他没有太大影响，他亦都没有跟任何人讲过。不过在4、5年后，当他回想翻就觉得好恐怖，而且受到好大打击。Lady Gaga 表示，而家可以走出阴影，笑面迎人，全靠多年来接受生理、心理和情绪治疗。Lady Gaga 并没有透露强奸他那个人的身份，至今亦都未同对方当面对质。只是说这个人比自己大20年。新闻过后，睇多伦多的天气消息。